一名31岁男子跳伞事故导致颈部以下瘫痪，从5000英尺高空坠落的瞬间，英国皇家空军老兵罗布·巴格登的人生被彻底改写。2016年1月21日，31岁的跳伞教练罗布在训练中遭遇空中碰撞，从约1000英尺坠落，颈部骨折导致四肢瘫痪。10年过去，他仍需要全天候护理，但在家人的支持下，他适应了威尔士的新生活。2008年加入英国皇家空军的罗布，曾是一名体能教官，自称体育老师和十足白痴的混合体。2015年取得跳伞教练资格后，他赴美参加高空跳伞训练。事故当天，他与队友进行编队跳伞时发生意外。我最后记得的是检查伞盖完好，醒来已在医院。碰撞导致罗布颈椎 C5-C6 脊髓损伤，朋友虽清醒，却多处骨折。幸有特种部队成员现场施救，罗布被送往凤凰城医院，经历气管切开、胃管植入等多次手术。3周后转回英国，他逐渐接受瘫痪现实，我的四肢几乎不能动，连咳嗽都困难。康复期间，罗布恢复部分手臂功能，2年后实现自主导尿。如今，他借助改造房屋独立生活，养犬丹泽尔作伴，笑称爱犬只有见肌肉才听话。英国皇家空军慈善基金会为他提供住房补助，并资助家人赴美探望。尽管失去军旅生涯和生育可能，罗布说：“我很固执，不会放弃。”他感激亲友的支持，尤其基金会为他打造的无障碍之家，淋浴、升降机一应俱全，隔壁就是酒吧，这就是我的梦想生活。